大家好，这里是 Jeffrey Tech。 关于新款 iPhone C 的爆料可谓相当密集，作为一款即将发布的新 iPhone， 该机型的讨论热度一度超过了 iPhone 17系列。随着时间的推移，新款 iPhone C 的各项参数已基本可以提前确定，包括全新的外观设计、更强劲的 A18 处理器以及首次采用的苹果自研基带等。近期消息人士 @margin 不在社交平台上分享了一段新款 iPhone C 的机模上手视频。根据之前的爆料，苹果内部对于新款 iPhone C 的外观设计主要围绕两种方案一直争执不休，一种是类似于基础款 iPhone 14的刘海屏，另一种则类似于 iPhone 16的灵动岛本芝士打孔加 UI 效果设计。现在看来，苹果最终还是选择了刘海屏项目，这是苹果 C 机型首次采用刘海屏。这样一来，苹果也就彻底告别了指纹解锁和大边框机身。刘海屏的到来让 iPhone SE 4的解锁升级到 3D 人脸识别功能，这也是自 iPhone X 以来苹果首次将 3D 人脸识别用于终端机。苹果 C 系列2022年发布的 iPhone SE 3也将成为最后一代采用指纹解锁的苹果手机，并且会从苹果官网下架。值得一提的是， iPhone X 4还将开创许多先例，例如屏幕材质将从 LCD 面板升级为 OLED 材质，屏幕大小 16.1 英寸，而且画面更亮，色彩也会更加鲜艳。纵观 iPhone C 4机模，虽然说是延续了 iPhone 14的外观，屏幕也是小刘海，但实际上在细节方面也是略有差别。例如 iPhone C 4机身中框竟然出现了操作按键，这个功能率先用于 iPhone 15 Pro， 随后 iPhone 16系列全部配备。如果 iPhone C 4也采用同样的设计，那么在可玩性方面将超越 iPhone 15， 直接可以对标 iPhone 16了。难怪之前传出 iPhone SE 4将改名叫 iPhone 161， 因为在各方面功能都朝着 iPhone 16看齐。值得注意的是， iPhone SE 4机模也与网上的传闻一样，都是配备了后置单镜头，像素4800万，光圈 f1.78， 并且支持各种模式拍照功能。其实对于拍照需求不高的用户来说，这个镜头完全够用了，因为 IPHONESE 4最核心的配置并没有打折扣， A18 处理器加 8G 内存，还支持苹果 AI 功能。这就是苹果 C 系列最有竞争力的板块，因为一款400美元的机型可以拥有目前最顶级的苹果手机配置。聊完了新款 iPhone C， 也让我们来关注一下 iPhone 17系列的最新消息。最近外媒就曝光了一组苹果概念手机，从形态来看应该就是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设计图。根据目前所曝光的信息和图片来看，最大的特点就是将屏幕占比进一步提升，并且保留 6.9 英寸屏。苹果手机的屏幕设计向来非常独特，都是采用模块比较大的 3D 结构框，而这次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为了提升屏幕占比，首先就是缩小灵动岛设计，然后接着就是将屏幕两侧边缘缩小，这样就可以看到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彻底实现了无边框全面屏，四周的黑边几乎都快完全消失了。所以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目前只有屏幕头还有一小块胶囊造型，整个屏幕占比达到了 95%， 再加上无边框技术，画面显示效果几乎覆盖了整个屏幕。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屏幕规格依旧很强大，分辨率终于升级到 2K， 画质更加细腻，延续了 M14 OLED 面板技术，功耗更少，画面更亮更鲜艳，峰值亮度也提升到3500尼特，户外强光下也可以清晰显示画面。只可惜还是没有高频 PWM 调光，单一到3500尼特的屏幕亮度自适应调整同样可以缓解眼睛疲劳，无论是室内还是室外都会根据环境自动调整画面亮度，会带来很舒适的观看体验。屏幕升级肯定是这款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最大的亮点，超高屏幕占比和无边框全屏绝对令人期待。影像方面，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所带来的升级也很惊艳，概念图所呈现的出跑道横排三镜头的设计，这是苹果手机之前没有出现过的设计，而且机身后背还配备了双拼机身，其中镜框是铝合金，后盖部分是玻璃，可以保留无线充电功能。而镜头规格方面，4800万像素主镜头采用第三代四合一像素传感器，光圈 f1.78， 4800万像素超广角镜头，光圈 f2.2， 配备自动对焦的四合一传感器，还有4800万像素的五倍光学变焦镜头，光圈 f2.8， 120毫米的四棱镜镜头，前置单镜头则是2400万像素，光圈 f2.2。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延续苹果手机的常规配置升级，搭载 A19P2O 处理器，基于3纳米工艺，功耗降低 10%， CPU 和 GPU 性能提升 15%， NPU 神经网络引擎提升 30%， 还配备 12G 内存。在苹果生成式 AI 功能方面的表现令人期待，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还会配备自主研发的 Wi-Fi 芯片和蓝牙芯片，都集成在 A19P2O 处理器上。令人期待的是，未来还会集成自主研发的 5G 芯片。这款 iPhone 17 Pro Max 概念机在性能、影像、网络方面的升级都全面优化，并且屏幕升级更是堪称炸裂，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大家会购买 iPhone 4A4 吗？欢迎和我们交流互动，想了解更多数码资讯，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